Hello，大家好，我是 Kitty， 这里是中信名表的频道。今天想为大家分享这枚百达翡丽卡拉卓华 4897G 白金镶钻蓝面手动上链腕表。卡拉卓华系列的灵魂来自包豪斯美学和百达翡丽上世纪中叶的正装表传统。这枚腕表直径33毫米，厚度6.9毫米。腕表采用 18K 白金表壳，经典的圆形比例，深邃的蓝色表盘加上外圈的钻石结合，在光线下呈现出非常细腻的放射纹理，变换出像丝绸一般的光泽。表圈镶嵌了一整圈高品质明亮式切割钻石，排列紧密，完全符合百达翡丽一贯的高级审美。蓝盘和钻石的结合并不是为了炫耀，而是为了在正式和柔和之间取得平衡，光泽内敛不浮夸，却在举手投足间自然闪耀。表冠是经典的百达翡丽十字。腕表的整体盘面也非常干净，两针设计，时标设计也非常的简洁，让视觉焦点自然地落在盘面质感和整体比例上。腕表搭配一枚百达翡丽原厂的 18K 白金针扣，内部搭载215型手动上链机芯，双 P 印记，具备大约44小时动力储备。机芯结构纤薄，稳定性极高，并且打磨精致。这枚机芯长期被认为是女表领域中最具有制表含量的手动机芯之一。这枚腕表的官方定价是239800元人民币，现在在我们店铺的售价是76800元人民币。我的腕周是153毫米左右，试戴仅供参考。这枚腕表非常纤薄，搭配皮带设计，各种场合都很适合。纯正的百达翡丽血统，经典的卡拉卓华设计，加上 18K 白金和钻石的配置，相比于复杂款性价比非常高。33毫米的黄金比例，深蓝色表盘也非常的高级和稀有，是一枚真正可以长期佩戴和收藏的女表。如果您中意这枚腕表，可以通过视频下方或主页联系我们。如果喜爱我的视频，可以点赞、收藏、订阅我的频道，感谢您的支持与收看。